现在已经晚上10点了，本来是我们今天晚上准备开回宁波啊，但是想想现在有房车了嘛，随时随地可以睡觉呀，所以就在服务区睡吧。晚上人有点困了。如果以前是开小车的话，肯定连夜干到那个宁波去。离宁波还有300公里。冰了吗？嗯。昨天买的，直播的时候吃了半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麦小豆。我们现在是开车从扬州回宁波的路上，我们今天就露宿在一个服务区。那现在是晚上的11点半。我们从现在开始啊，就是一直开着空调到明天早上，看看我们这辆房车的800安锂电池啊，到底开一晚上空调会消耗多少电？现在是剩余75%，你可以看一下，剩余75%啊。我们大概的明天起床应该在8、9点钟，到时候再看一下剩多少。半夜冻醒好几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已经起床了，给大家看一下时间。现在已经第二天的8点钟了，8点钟相当于过了8个半小时。然后我们的电量显示还有35%，我们昨天应该是从75%开始的，相当于用了40%的电。这个就是你看我们现在空调还是在运行中的，这个功率只有400多瓦，全车现在就那个空调在运行。不对，说错了，冰箱也在运行啊，那个车载冰箱，但是车载冰箱是因为那个12伏的，所以它的功率是非常小，可以忽略不计。这个空调刚开的时候，多美达空调刚开的时候应该是在1300瓦、1400瓦这样子，它可能是因为现在温度下来了嘛，所以它那个功率会比较小，变频的。下去看一下，上个厕所。昨天旁边停了一台那个 C 型的房车，这边是，他现在走了。他那个发电机开了一整晚，离我大概3个车位，但是声音我车里面是听不到什么声音的，一打开车窗就能听到它的声音，哒哒哒哒哒哒哒。其实有了这台房车之后，我觉得对我们影响最大的不是说睡觉更舒服，而是办公更方便了。因为以前真的在那台电脑那个小车里面，2个人把那个电脑放在那个腿上坐，真的很难受。现在你看我们2个人电脑可以同时使用，而且这个电量根本就用不完，怎么用都用不完。800安嘛，800安那个昨天开了一天的行车驻车空调才消耗40%，那这种笔记本啊、冰箱啊、充电啊什么的，根本就可以忽略不计。而且我这个车的那个行车充电是800安，之前厂家跟我说的是4个小时左右就能把那个800安给那个锂电池给充满了，但是实际上我还没测试过。我现在因为电也没有空嘛，我只能下次长途出发的时候再把这个充电速度给测试一下。